实在有健康，走出户外了。有没有吃过草？没有。1、2、3。这是扔卡力管扔卡。每周1至周4下午6点、晚上10点，超市实在有健康。您现在收看的是超级电视台。就是逼着你侧睡，然后把这个打呼的这个减少。其实事实上呢，还有一个就是更简单的方法，因为你弄个那个网球在后面，还是有的人会不舒服。对啊，其实是把你的床啊仰角拉个15度就可以了。哦，等一下，可是这样枕头垫高不是一样道理？不太一样。因为你要垫枕头的时候，你要非常的注意，就是说你必须要脸同这个肩一起要垫上来才有机会。你如果说是这样的话更严重。对啊，对，这样会更严重哦。对，就是你是坐在那边这样用，等于是那个整体，就是这个原因。不用出声音，潘老师。哎，是。那你可以跟大家讲，那如果说我们现阶段如果还没有去看医生之前，怎么样做？除了你刚刚讲这个倾斜15度之外，还有什么方法可以减缓？有很多啊，我这个讲快一点，因为东西太多了。第一个是控制体重对。第二个是想办法能够侧睡。第3个是戒烟，然后不可以喝酒，不可以喝酒。刚刚要喝酒很严重。对。然后睡前不可以吃安眠药或镇定剂。但是如果说你有失眠的问题，这个我们再聊，因为有的时候它有2、3个问题。对。有2、3个问题，那我们再来处理。对。然后呢，平常就要训练这些肌肉，要经常深呼吸。对。然后呢，能够唱歌或者带一个所谓的唱歌。有啊，就是控制肌肉啊。他唱个歌手哎。那他歌手哎，老师说睡前还是没有平常，因为为什么？因为在这边的里面的软组织哈，如果你有经常训练它的话，它的肌肉比较结实，一样就好像你这个我们年纪大了肉都垮了的，但如果你有运动的话，它就垮的没那么厉害。所以如果说我常讲话，那舌头一直动，也会训练到这块肌肉，稍微好一点。但是如果有肥胖的问题，就克制。好啦，这样就了解了吧？来，我们请可兰宣布一下这个2个回合积分是多少？好，第一阶段2个回合的总积分呢，亚伦姐是2分，那建明哥是1分，那露比呢是2分，所以是建明哥要和我们的豆芽青椒汁，好补哦，青椒味。应该还好啦，青椒味，除非你不敢吃青椒啊。很草的味道，对，真的青椒味很浓哎，自己吃咬。不会怎么样，那很好喝，可以怎么样？哦，这个比之前的都温和太多了。对啊，其实有一点点甜甜的感觉吧。有人性来了。所以刚刚潘老师有提到嘛，就是你要减缓你的这个打呼的症状啊，就是运动嘛，对不对？然后很多种方法哎，减肥啦，对不对？然后烟少抽，酒少喝，对不对？然后把自己的生活习惯调好，对不对？我们别的没有办法现在马上跟你讲，但是我们可以教你如何减重。你过来了啦！对，我们要开始来运动。好，马上进行我们的健康动一动。好，那我先告诉大家，这个动作其实会是针对下腹部的训练。那如果觉得有点累，我们可以把手撑在屁股的下面，屁股的下面，这样做起来会比较稍微轻松一点。那一样，哦，这动作还蛮轻松的。对，就这样吧，好舒服。双脚呢伸直往上抬。90度之后，慢慢放下，再上去，再下来。对，那我们做的时候呢，脚。等一下，我们现在不在做吗？我们现在在告诉大家，那我们做的时候，其实上去下来的时候，脚不要碰地，再上去，再下去。那我们一次是要做12到15下，然后要做3组。对。好，来，那第2个动作可以其实连着做，那就是上去下来，我刚刚说要停在空中，同时夹脚、剪刀脚、剪刀脚。哇塞，这个累，这个有累。哇塞，这个有累，这个要几次？这个有累。是一样，15下。15下，好了，好，来，
第3个动作我们大家注意哦，我们这个学完之后要有一个循环哦，大家省点力哦。 Oh my god！ 早说嘛！好，来，那第3个动作我们侧躺。侧躺。对，侧躺。那其实大家知道，我们东方人女性其实有一个西洋梨身材的问题。那我们今天就针对我们屁股外侧的肌肉做一个训练。好，来，那这样。哎，他说女性。对，他说女性。男性也要。来，我们下脚靠近地板，这只脚为弯曲。来，上脚离开地面，好，往前勾脚。 到90度的地方，90度，90度，哎，来，再上来一点，对，然后接下来下上下上下上，继续很好，90度，好棒！好来，这个还蛮轻松的，这个还蛮轻松。这个要做3套，说你们没有做正确才会酸，拉到这个。我都快折到头了，你在讲什么？折到头，你脚那么短，当然啦。对，一定要有运动到外面的肌肉才对。然后再反过来是。来，左脚预备往前，90度预备6、7，走下上2上3上4，加油，不可以用手帮忙。没有，这全部都用手。 7、8，好，来休息，来放松一下。哎呦，这个时候可以用手了。对。 好，那其实我们告诉大家说，做完这些运动也要做一些伸展，也可以帮助睡眠品质。多做这些运动呢，也可以把你的打呼状态来减缓。好，我们刚才谢谢李敏李老师，谢谢。接下来要聊的食材呢，是这个减少打呼的食材，大家可以试试看哦。马上进行下阶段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减少打呼的好食材哈。 里面有维生素 A、B、C、E 跟酵素都很重要。A 里面有木瓜、花椰菜、胡萝卜跟黄绿蔬菜，这个跟减少打呼有什么关系？刚刚有特别提到，就是说我们人年纪大了以后，肌肉都会松弛。对，所以你要想办法让它不要松弛。那不要松弛的方法有很多，第一个就是不要让肌肉会松弛的东西，比如像喝酒、抽烟是会让肌肉松弛。对。那另外就是呢，你可以运动。 对，那当然食材也很重要，就像你们年纪大了以后都怕脸垮下来嘛，不是都有很多保养的食材嘛？就那一套保养食材用到这是一样的。哦，那一套就是只要让你的脸部不会松垮，可以紧实一点，对，都会有用。就是脸部紧实的同时，身上的肌肉也跟着紧实，肉也跟着希望嘛，希望，但要搭配运动。对。那所以说 B 群里面有这个木瓜，木瓜也有瘦猪肉、豆类跟香菇，再有维生素 C。 青椒、豆芽菜，刚刚这个建明哥有喝了嘛？对不对？然后再给柑橘跟木瓜，维生素 E， 我木瓜都有酵素什么都有，好厉害哦！所以大家就很浅显易懂，是我们现在要聊的这个阶段就是木瓜，好不好？而且这个世界卫生组织还讲木瓜它是全球的健康食品的水果类的第1名啊。 木瓜是健康水果之冠，它的优点绝对让你出乎意料之外。季节变化，鼻子过敏也容易打呼的现象，这时候多吃木瓜也有效。它也可以对鼻子过敏有一点效，因为我们过敏的时候会发炎嘛。那这时候木瓜里面维生素 C、维生素 E 都抗发炎。木瓜炖排骨，我们今天用2种木瓜下来，混合啊，青木瓜跟熟木瓜，青木瓜跟熟木瓜熬出来就会变成这样，要半小时才可以。哦，好好喝哦，你这么吃到木瓜超好吃。